要不要坐飞机呀？见见爸爸。又看到这个了。Are you ready? 学习着，我在学习呢。Tightly around your hips. To release those arms. 准备起飞了，甜甜。我们比城市高了。Oh, so wiggly. This is so cool. 他刚才对着我的耳朵是问他说：“妈妈，如果我喝这个水的话，妹妹会变成弟弟吗？”比这个还高吗？